感恩大慈大悲的观世音菩萨，感恩大慈大悲的台长师傅，请救救我！我是76年5月的龙。不要再讲了，我先看看。76年5月是吧？对。属什么？属龙的。生癌症了。对。鼓掌。我告诉你，非常麻烦，你身上有2个孩子。对。看见吗？我告诉你，你不把他们超度掉，他们就拉你走。你自己要好自为之，赶快把它超度掉。我告诉你，你现在整个身体血液循环不平衡，对，已经影响到你浑身的这个血液循环系统了，所以你睡觉睡不好，记性越来越差，对，然后再加上你呼气喘气有点累，对，鼓掌，明白了吗？明白。啊，你已经动过1次手术了。你家里设佛台了吗？还没有。没有，我妈家设了佛台。你赶快呀！你赶快设佛台，而且你要许愿吃全素。吃素了。吃了，刚刚许愿。对。几个月吧？对，刚刚。你这个人，台长讲实话啊。是。你有过忧郁症。对。所以我希望你赶紧念经。你小房子大概一共要念420章。好的。好吗？我现在还要放多少条鱼呢？我前面放了一些。3200条。3200条。好吗？好的。你这个人其实可怜也蛮可怜的，你主要是没脑子，你的婚姻也不好。对。听得懂吗？听得懂。你傻得不得了啊！你还想问什么？我还想问问，我当时是家里现在设了佛台，但是是道教，影不影响？啊，有影响。我看看你家里啊。哦，你家里还有符咒呢，进门的左面，对，客厅的符咒。鼓掌。现在知道了吗？你现在要把它取下来啊，听得懂吗？听得懂。现在有灵性在你们家里。对。看看什么灵性，他会跟你讲话，有时候在你耳边会跟你讲话，房间里有声音，一到晚上就有声音。对。像一个猿猴一样的灵性。像个猴子。那台长，我请问一下，当时我就是说没得病之前，10月份，我请了一个，就是说带了个玉镯，戴上以后吧，那一天就当天戴上以后，第二天就是说晚上直接做噩梦，第二天直接血压升到了170。啊。我拿下以后，我血压正常了，我怀疑是不是这个。我问你，你这个玉镯是吧？对，你这个玉镯上面有没有任何图案？有一点东西。好啦，猴子啊，你回去看看像不像猴子就知道了。但是我把这个又请出去了，我请出去了，对。请出去也不行，家里还有符咒。符咒。要当心啊！这个灵性，这个猴子经常在你们家厨房里，还翻你们家冰箱。所以你们家冰箱老响。对对对，我家冰箱响，是。谢谢师傅。现在明白了吗？那我需要念这些小房子以后，把它超度掉。超度掉。房间里的，我刚刚已经跟你说了420张，你慢慢念。慢慢念，我还需要打几次化疗呢？我现在已经打2次化疗了。你这个癌症在跟妇科有关系的，在妇科上。对。鼓掌。
右面，而且你的子宫也不好，听得懂吗？听得懂。而且你子宫上还有肌瘤，肌瘤听得懂不啦？那我没查过啊？没查过。2个小的，哎，腰又不好，对。睡在床上浑身酸痛。对对对。而且你还有鬼压身，就是你感觉有一个人，对。我当时是做了一个鬼压身的梦，是。啊，他压住你，你又不能动，人们醒着的，对，怕他们抽要死。对，你不会念经呀？房子呢？对，黑乎乎的房子。现在知道了不啦？知道了。被人家压身了。好了，家倒蛮漂亮的，家倒还可以的。家里弄得亮一点好吗？睡觉不要关灯啊。好吧。走道上的灯亮。好的。睡房里要有灯亮的，不能全部暗的，否则太暗了。好的。明白了吗？明白了。不要节约了，我看你家里还是蛮富有的，所以电费付得起的。听得懂吗？听得懂。好了。好，谢谢台长。你自己要念经了啊。好。能不能许愿吃全素啦？吃全素。能吃全素。就一个人了。谢谢台长，救救之恩。好了，要有信心。有信心。我告诉你，现在还死不掉，所以好好的努力，好吧？好的。我看你，台长刚刚给你加持了，谢谢。你至少可以多活半年。好的，谢谢。但是你要答应我，一定要念经的，你不念经我救不了你的。念经我。明白了吗？念经。要当心啊，有个眼睛很不好啊，经常掉眼泪。是。看不清楚。对。对不对啊？对。好了。谢谢台长。还有啊，没有了。网上不要再乱看东西了。好的，谢谢。那些不好的东西不要看了。好的。好了。谢谢。